一下，再1个小时你就下班啦，下班啦，快要下班啦。对，就是你，你现在呢，只要假装你很努力，然后脑袋放空，然后只要再撑过1个小时，你就可以去快乐吃晚餐。你今天晚餐要吃什么？我们可以吃个拉面，吃个寿司，或者是好吃的排骨便当，或者是，我等一下有开台吗？有可能有开台，有开台的话，你要来看吗？来看嘛，来看，我会等你哦。所以啊，就是因为玛丽今天晚上会开台嘛，然后你今天晚上要来嘛，所以呢，你先要好好保存体力，你在1个小时就下班了，加油！有没有充满力量？